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Hack Labs。前段时间我做了一期关于上海贝瑞公司波音 R300 工业路由器的评测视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个视频最近被贝瑞公司的朋友看到了，于是他们联系到了我，说想让我再次帮忙评测产品。这个产品呢，可以让我自己到他们的官方旗舰店来挑选，选啥都行，但是只限一个。评测完以后就当礼物送给我了。最开始我是拒绝的，但是拒绝三秒以后，我就打开了他们的官方旗舰店，最后选了一款价值比较高，同时我又能用到的东西，就是这个向日葵控控 A2 IPKVM 控制器。我们先来给它进行一个拆箱，我们打开外面的这个盒子，我们打开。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这个主机一台，然后是一个12伏一安培的电源，一个保修卡说明书2+1的小手册，下面还有一根数据线。OK， 这就是它所有的东西了。控控 A2 外观非常简约，和我家里装宽带送的华为盒子很像，但是功能可是天差地别。控控 A2 上面是一个向日葵 logo， 侧面分别是状态指示灯。HDMI 输出接口、USB 接口、RJ15 网口、USB 键盘鼠标控制输出接口、HDMI 输入、电源输入接口、复位按键以及内存卡插槽。控控 A2 是一个典型的 IPKVM 设备 ，IP Keyboard Video Mouse， 简称 IPKVM。IPKVM 设备的原理是从被控电脑的图像输出接口捕获显示图像，然后对其进行编码，然后再远程传输至控制设备。同时 IPKVM 设备通过 USB 数据线连接电脑，即可模拟鼠标键盘，从而控制电脑。与传统的软件远程控制方式相比， IPKVM 是一种非侵入式的解决方案。被控电脑不需要安装任何软件，不需要占用任何内存，是一种物理性质的远程控制。与软控相比，这种 IPKVM 远程控制方式将控制范围无限放大，无论是 Windows、Mac、Linux 等系统都可以，甚至被控电脑处于 BIOS 界面都可以轻松的控制。控控 A2 的使用条件非常简单，只要保证有网即可工作，无需公网 IP。如果被控电脑的环境内有 WiFi 或者有线网络，控控 A2 连接即可实现上网。但是有些使用场景是没有这种网络的，比如野外。这时控控 A2 还提供了 4G 上网这种方式，将 4G 网卡插到控控的 USB 接口上面即可实现远程控制。控控 A2 除了普通的这种 KVM 控制功能以外，还提供了 SQLite 和远程摄像头监控功能，就是把 USB 摄像头插到控控的 USB 上面就可以实现远程视频监控。但据我了解，后面这两种功能是只能免费使用一年，后面再要使用的话是需要付费的。这是我的一台笔记本电脑，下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使用控控来实现对这台电脑的远程控制。大家可以看到，控控和这台电脑之间只连了两根线，第一根线呢是 HDMI 线，用于控控捕捉这台电脑的图像显示，然后还有一根呢是 USB 数据线，用于控控模拟键盘鼠标来对这台电脑实现控制。一会儿呢，我还会使用我的 iPad 作为一个远程控制设备，用它来对这台电脑实现远程控制。现在控控和我的这台电脑已经建立了物理连接，同时刚才我已经将它连接到了我家里的 WiFi， 它现在是属于正常工作状态，已经对我这台电脑具备了控制功能。然后呢，就是我的这台电脑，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将网卡给禁用掉了，它现在是属于不能上网的状态。然后就是我的 iPad， 我在 iPad 上面已经下载好了向日葵的软件，同时刚才我已经将它和控控进行了连接。我们打开这个呢，就是控控，我们打开它，一共有四个功能，分别是桌面控制、桌面观看、摄像头和 SQLite。 我们打开这个最主要的桌面控制功能。 OK， 它已经连接到了控控上面，已经对我的这台电脑具备了远程控制功能。然后我们来试一下看看。OK， 这个操作还是非常流畅的。我们尝试打开这个窗口调试助手软件。OK， 操作非常流畅。刚才我在连接控控和我的这台iPad 的时候，操作也是非常简单，我在这里就不给大家演示了。整体来说非常方便。
除了可以在移动端远程控制以外，在 PC 端也是可以远程控制的，而且操作会更加便捷。同样是使用向日葵软件，因为网络传输的特性，我使用下来感觉延迟是多多少少存在一点点的，这很大程度取决于网络状态。相比普通的软控方式，我个人感觉已经非常优秀了，完全不影响使用体验。下面我来说说我为什么最终选择了这个东西，也就是我想把它用在哪里。我目前主要有两个应用场景，第一个是放在公司，我们公司研发的产品是经常需要做高低温循环实验来进行测试的，每次都是至少48小时，监控电脑需要在加温柜外面一直做数据记录，同时偶尔还要发发命令看看功能状态如何，所以经常需要工人加班。这时如果有控控的话就比较完美了，可以很轻松的实现远程查看和控制。再一个就是如果有人员出差去现场调试设备，也可以带着控控和四 G 无线网卡，现场有什么棘手的问题，不管有没有有线网络或者 WiFi， 都可以通过四 G 上网轻松寻求远程协助，一个人仿佛带着一整个公司的技术团队，大大提高效率。到这里我相信大家对于控控这个东西应该是已经非常了解了，目前官网售价698，相比其他动辄成千上万的 IPKVM 设备来说还是非常具有性价比的，确实是可以解决一些用户的痛点，让远程控制变得更加方便更加稳定。 OK 各位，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希望能对大家有所帮助，同时希望大家点赞收藏投币转发，你们的支持就是我的动力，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